如果在安装卫星接收机支架时，磁铁中心线没有与 AB 点在同一直线上，这时就必须使用校准功能，求解校准参数才能正常并准确的工作。连接仪器和传感器后，进入挖机管理，选择待校准的挖机。在挖机参数第一页左下角有一个校准功能，点击校准按钮，在校准的每个页面，按照左上角图示提示，将小臂和铲斗调整到合适姿态，然后按照提示在指定轴心吊铅锤，量取轴心到铅锤线的长度，输入到软件中，点击计算，软件会计算出校正值。注意，一些页面会显示挖机参数中已经量取过的长度，在这里你可以再次量取并修改它，也可以保持不变。